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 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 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 德芙邀您观看高光时刻。错了，人家因果是找男朋友，又不是按球技排名。享受德芙，探索尽愉悦之旅的故事。德芙，若华阿萨姆新年顺道家统一阿萨姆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源自法国的奶酪品牌 Kiri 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微醺的人有开心的年 ，Real 微醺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电话打太久了，没来得及说晚安。你明天回去吗？对。上午、下午？和上周一样。那就好，不会睡醒就不见人了。晚安。明天见。晚安。我帮你侧面打探了一下，北城俱乐部本周末全员集合，住进比赛酒店。你还不抓紧时间试好一下？是什么好？那个李青岩，就是你情敌，他也是打斯诺克的，孟小冬手下第一爱将。我这2年看斯诺克比赛，记得他。他打球的路数跟孟小冬一模一样，有印象。听你这口气，没当回事啊？孟小冬当年跟我打也是输多赢少，他训出来的人能有多强？你这个评判标准可就错了，人家因果是找男朋友，又不是按球技排名。当然了，论脸的话，也是你啊。
你买这饮料别喝了，都过期了。这是醋啊！前两天问楼下拉面店老板要的。谁在客厅啊？睡了吗？刚看到。所以你在门外？对，在客厅，出来吗？
你弟弟。怎么没关灯啊？你怎么还没睡？拿点药。你生病了吗？小伤。方便吗？我从哪里？
那说会儿话吗？我家里没什么人，父母走得比较早，有一个弟弟小我6岁，但去年已经结婚了。这么早就结婚了？我们父母走那年，我把他过继给了一个亲戚。那家人没有孩子，对我弟就像亲儿子。他去年结婚的时候，我给了他一笔钱，他也给我退回来了。应该是不想麻烦我吧。你弟弟好懂事儿。所以我这里就是家底比较薄，没有什么负担。哦，怎么又像在相亲？还介绍家庭背景？你要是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，随时问。没有什么想问的。走了。啊？那个，晚安。晚安。遇到对的他，就要直球出击。小果，你想喝你喜欢的草莓牛奶吗？或者说看得出来，是我想你了吗？对他心动，就是想和他分享一切。你也来一袋吧，蒙牛草莓牛奶，牛奶美味，营养对味。过吉祥年，喝红罐王老吉，王老吉邀您精彩继续。新疆番茄是个宝，来碗岐黄错不了。岐黄邀请您精彩继续。
我还以为你回去了。你在这儿干什么？要不还是去我房间吧。你2个咖啡豆。是我给你的吗？嗯。去睡吧。是啊，我知道，餐也就在外边，帮我拿杯咖啡。总总一打电话就是3个小时。哎，您接着骂，小的听着呢。哎呦，是啊，我知道，哎。一块清理啊！你既然已经决定继续打斯诺克了，就赶紧回来继续训练呢。你没事报名参加什么9球比赛啊？你这样什么都想来一下，最后什么都搞不好。我跟你说，你这就是家里条件太好了，没给你压力，什么都是玩几天新鲜，干什么都不。你说我真好奇啊，这样一会儿那个，他跟孟小冬当初是怎么好上的？你想啊，孟小冬这样的，林林呢？这样的，喂，你说他俩，喂，到底谁压得住谁呀？听着呢吗？说话呀，有没有听我说话？把声音调小点。喂，哦，无所谓。顿挫在哪？对，他在，只不过他有点喝多了。您说他能听懂个3、4分应该？江阳和范文聪下个月在荷兰比赛，这次提前过去是为了见你。顿挫，你没必要跟我们客气的像陌生人一样。他俩回了酒店，难过1晚上了。顿挫，他醉过去了。是他有点喝的太多了，他洗澡去了。姐，你跟我说，我能听懂。有没有被吵到？听不清，其实。还不睡吗？等天亮。为什么？
没收到吗？收到。那怎么不回？回什么？为什么要等天亮？睡不着，因为你。真是美色误人。醒了可以出来，我在客厅。睡得好吗？新买的豆子，要试一下吗？这个不是我们上次去的卖咖啡豆的店吗？你什么时候又去？昨天回公寓的时候，绕了一点路，去了一趟。不老实。什么不老实？从车站去那儿，再从那儿回公寓，何止是绕了点路，那是绕了个大远路。我一次性买了好几种口味，你可以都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喜欢的。喜欢的话，以后再给你弄一点。你怎么买这么多呀？别一直盯着我。走。你那个芒果不太好切吧？
哦，是。别气了。昨天晚上没有吵到你吧？我姐来的电话。没有，我其实也没听到几句。林林你听过吗？也是打九球的。我知道他，我4月底在杭州有比赛，有可能就会遇到他做裁判。他曾经也算是叱咤风云过一段时间了，本来按照年龄来说还能再打几年的。这个师姐们跟我说过，说他当时1年内连拿了3次大赛的冠军，就说心愿达成了，然后就宣布退役，当起了裁判，真挺有个性。他身体不太好，也算是退役的原因之一吧。不过像我们当运动员的不都这样吗？谁身上还没点伤啊？为什么忽然说他呀？难道林玲和林逸阳关系非同一般？你哥没跟你说过他吗？我哥跟他熟啊？何止是熟啊，林林追了他好些年呢。啊？你说玲玲是你姐呀？就开玩笑叫的，不过我们感情也跟亲姐弟没什么两样。读书那会儿，无畏的成绩好，可胆小，经常会被小混混堵到校门口。那时候是玲玲一直护着他，所以无畏把她当亲姐姐了。不过，他护着孟小冬才真的是用命吧？他这儿就是16岁那年，为了你哥得罪的人，被小混混留的疤。这些我哥真一个字儿都没说过，我甚至都不知道他们认识。那我哥喜欢他吗？现在的话，不知道。你哥怎么想的？鬼知道呀！像他这么断情绝爱的，成绩不也就那样？今年还一直被江阳压着呢。不是，江阳就是今年才起来，之前也是一直被我哥压着的。是，我们就别为了他们俩的成绩闹心了，这么多年都是压来压去的。你们俩玩吧，我先走了。听我们讲过去的事情，烦不烦？不会啊，要是让你听我小时候的事情，你会觉得烦吗？什么都行，就是没人跟我说。
一会儿你收拾完，我送你过去。你不是要回学校吗？先送你。要是没有赶上火车的话，那就改另一班好了。那我现在就去收拾。如果午饭前能收拾完的话，你就先送我到酒店，然后再去火车站，就来得及。去吧。那什么，姐你慢慢收拾啊。然后我不想见到我哥，等他走了我再去看你啊。哎呦，有点饿了，我去吃饭啊，我就不等你们俩啊。啊，没洗漱呢，你穿这个。杨哥，他们说是来找你。我们路过，就想找你吃个早午饭。你们聊。大家坐吧。哎，给我也弄一杯呗。昨天晚上一宿没睡，我要去补觉了。你们自己招待自己。起床气吧。他们什么时候走啊？我们会先走。我不敢出去，觉得尬。我让他们去洗手间，你出门他们再出来。别，那以后更没法见面了。算了，我硬着头皮出去吧。好了就走。费用要税，我回学校了，你随意了。我来吧。拜拜。注意安全。
林逸阳回个学校，人姑娘拎着箱子在后边跟着，真不愧是从不守规矩、不按常理出牌的我六叔呀！连谈恋爱都一样，快、准、狠。得准备红包了呀，不能给东新城丢脸。多少钱够啊？今年1年的奖金吧，怎么样？没问题啊，好彩头，庆祝我们终于找回兄弟了。反正你奖金比我多了，那你都没问题，那我也没问题啊。哎，等会儿，我查一下网页。全面高阶营养，5重自护成长。全面高阶营养的海普诺凯邀您观看，在暴雪时分。